要知道总统一般的坐车是坐的什么样的车子吗？那么政府推动节能减碳破天荒的将要公开标售，已经是来到了汰换年限的陈水扁总统时期的总统坐车。虽然呢只是混淆暗杀的假坐车，但是每一次这台车都会跟着总统的车队一起出席，也可以说是一台如假包换的这个总统坐车。这两台车的排气量高达了4600cc， 不符合马总统节能减碳的原则，所以并没有部会首长敢出面来接手。现在我只好来对扁迷或者是企业界的老板发出释出的讯息，这也是第一次总统级的坐车要出售。当年陈前总统就职时特地开出来亮相让媒体拍个够的这台车，就是总统级加长林肯轿车，配有防弹玻璃还有通讯设备，相当高档。如今主人下台，车子只能摆着养灰尘。陈水扁上山下海跑透透，都有这两台林肯轿车的陪伴。不是总统搭的本尊，是用来混淆刺客的分身，但仍然协同成正。国安局打算公开标售4600cc 加长型，当初采购市价500万台币。现在虽然有6年的车龄，但里程才10000公里，并且有特勤中心专人维护，预估还能卖个100-200万。事实上，林肯4600cc 坐车怎么处理，一度让国安局很头大，因为它是元首级，加上排气量大，不符合马政府节能减碳的目标，没有部会首长敢搭乘。原本打的如意算盘是送给外交部当作外宾礼车，但外交部左思右想，嫌保养费太贵，还有阿扁的影子存在，视为是烫手山芋，直接拒收。厨艺的林肯轿车如果公开标售，将是破天荒。未来总统坐车要卖，企业界大老板和扁迷们可要留意了，因为只有两台，抢标收交得快。这是黄怡综合报道。